是咱们传统的在摄影棚里的绿背拍摄，那么现在我是把它升级，以巨大的 LED 这个屏幕作为这个主模块，那么我们可以把事先做好的虚拟场景投射到这巨大的这 LED 屏上，然后导演和演员那么就可以直接在这种 LED 的这种背景环境下那么进行调度和表演，它能大大的这个降低成本，提高效率。我们的这个 LED 这个显示可以和摄影机实时交互，也就是说我们摄影机怎么动，它后面的 LED 显示屏的背景就会有一个跟它同步的一个运动，这样我们在电影拍摄的时候，就是我们当我们比较难拍摄的一些场景，比如像这个火星的这个场景是我们没有办法去拍摄到的，我们把它做成虚拟的这个数字资产以后，在拍摄的时候它就可以根据摄影机在后面去做运动。裸眼 3D 的显示屏，它对未来在数字博物馆以及我们的数字影视的展现，以及跟人的全新的革新性的一种互动上面呢，它会产生极大的一种新型的体验的一种体验感。对。